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洲际棒球场，我们今天要来看开幕赛，洲际棒球场中职史上第一场开幕赛。龙虾哎，可是今天有点下雨，不知道打不打得成。对啊，今天雨很大。等一下，你看林志胜还在哎，陈江河也还在。你说黄色的雨衣吗？哪里有卖啊？我们上次去天母没有黄色，剩下蓝色的。要不要进去买？雨衣都在楼上。今天是统一对兄弟，1000块，我们就是盘子。被大家喷爆了，结果我们再来。好多人啊，商品部。可是进去要脱雨衣也有点麻烦。好，进去看一下。我们刚刚去逛了一下商品部，他说2022的毛巾都在楼上，楼下的商品部就比较没有卖那些东西。那我们就先进场吧。数字给工作人员看之后再进场。这一次携带了 Boost Mini 2按摩枪一起来，这款按摩枪拥有9mm 深度打击，4段不同转速，最快每分钟4200转，超快转速，不止打够深层，还打得非常密集，并搭配不同按摩头可以做替换。另外，它这次还搭配了3颗 Panasonic 电池，也不用担心太快就没有电的问题，因为它最高可连续使用15个小时以上，使用 Type-C 的充电口，专利的防手震功能，也不会有按摩枪回震的感受。购买还享有最多15个月的保固哦。母亲节快到了，还可以送妈妈和老婆，让你进场应援完后，还可以回家按摩防贴退。购买链接我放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，现在输我的折扣码阿都开业，还可以再折300元。总冠军奖杯，这个是2个哦，一个是2军，一个是1军，超帅，好帅啊！而且还是改变之后的第一座是我们拿的。那我们上拿钱？可以啊，当然可以刷卡。每次来商品部都超多人，没有一次来商品部没有排过队。就算下雨，大家还是很热情啊。我们就是其中。后来这边又湿又冷，然后不知道会不会打。对啊，可是，在你不知道会不会停赛的情况下，你还是得拿，因为要不然等下他打了。我们买了吴俊伟跟许基宏的。今年的主视觉很帅啊，所以买了2条他们的毛巾。你现在买东西吃？地瓜球、豆乳鸡、古早味粉圆、古早味地瓜球3星葱饼、猛象挂包。为什么猛象地瓜球一包要60块上？毕竟它东西要搬上来就很不容易了。我们现在超克难，在雨中吃饭。不能边走边吃，为了防雨。对啊，所以我们只能在这里吃，吃完才上去。我现在有点想睡觉，我昨天3点才睡，然后8点半就起来。等下会不会看球看到睡着？而且现在还在下雨，会不会连打都没有打？现在大家都已经开始走出来外面，现在在先帆布中，看来今天开打的机会真的很高。这里有人吗？这里有坐人吗？只有我穿着骑士雨来。你这是送的。
往后再演到6.05。我第一次这么狼狈的看球哎、没有，你上次去天母也这么狼狈啊？天母，对啊，所以我才有这件雨衣。对啊，来了，古莱奇，几乎看不到球在哪里。球数现在是投手领先。半年不见。哦，这么漂亮！欧马志豪，我们现在就在凉水溪啊。好了，满垒张志豪，有机会吗？满球数，满垒，2出局，全部都满了。刚好压在边边角角的位置，来了一个3振，留下灯坏掉，加上下雨，我看这场应该是凉了。真的延赛了。看两看2局，没有，对，差不多2局。他说保留，就是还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打，明天还会下雨，那就回家吧。那来简单讲一下今天看的心得。我觉得看起来泰迪状况还不错，而且我们现场看到古莱奇打安打超爽的，那个挥棒声音超大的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台中有什么好吃的，等下再跟大家说，拜。我们吃完了晚餐，我刚刚那一家还蛮好吃的，就是跟个人烧肉一样，然后有饮料，自己可以去烤那个肉。在刚刚吃饭的同时，我们看到兄弟的官网上面说，这场比赛保留，然后会退票给我们这些电子票券的人，所以等于说我们就是免费拿到赠品。我真的觉得很佛，谢谢兄弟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咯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可以追踪我的 IG，我是阿杜凯，我们下次见。拜拜。天哪，这是第2次拉板。关起来又打开了。过去的4棒魔咒，现在转移到了2棒。开季到现在，2棒魔咒还是没有成功解咒。上周2棒的打击率只有1成57，试过了文杰、坤宇和李胜玉。陈文杰除了打出1支全垒打之外，其他都是熄火。